大家好，我是新车王小沈，在我旁边呢是一辆塞拉图。我们上一期说到，我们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发动机抖动，这种震动感呢传到我们驾驶室。经过我们更换发动机机脚垫以后呢，已经得到了很好的缓解，以及几乎就消失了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我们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底盘呢有一些发闷的一些异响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具体的来看一下从哪里发出的声音。现在我们把轮胎拆下来以后呢，就可以明显的看到我们这个下支臂后端的这个胶套。我们轻轻的一撬，这个胶套呢上下可以移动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下支臂给它拆下来。为什么这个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这个声音发闷呢？待会儿我跟大家详细的讲解一下。我们首先呢，把这个下支臂呢已经拆开了。我们看这个胶套呢，已经彻底的这个皲裂啊，彻底的断掉了。所以有些泥沙和这个粉尘呢，都会进入我们这个球头里面，导致我们下支臂球头呢提前的磨损老化。我们接着往后看，再来看一下这个下支臂的这个胶套。其实这个胶套呢，现在啊，我们用手呢一推，这个胶套呢就出来了。我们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呢，地面会给轮胎一个反作用力，从而就会反映到我们这个三角臂上。所以说，这个东西和这个胶套呢，已经完全的脱离。当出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它在撞击的时候，还有一些这个相交的底座在作为一个缓冲。所以说，我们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呢，有异响，而且这个异响呢会发闷。所以，当我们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底盘有一些异响的时候呢，尤其是发闷的异响，着重的检查一下我们这个胶套是否老化。另外还有一点，就是我们左右两个前轮呢，中间是有一个稳定杠的，稳定杠中间呢是用橡胶套来包着这个稳定杠的。如果那个胶套出现老化的时候呢，也会发出这种发闷的异响。大家有什么用车问题呢？在留言区留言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